张哥。郭鑫啊！什么事啊？人惊慌，黑老板子出车祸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啊？就今天早上，黑豹子骑了个三轮车买谷歌，一下多了狗子了。昨天都还好好骑，几个就闯了。黑豹子平时嘴是蛮烟气哈，但是人呢，确实蛮好。记得有一年，我屋里落阳天，我们的水干净不了，大家桶子跟调的水给我们管的。还原来我们过菜子的时候，水我已经不去啊，黑豹子一个人几个给我们干连到过完了。钱也没要，饭也没吃啊！我听你们小林说，我心里都惭愧。你们晓得，从小我的爸爸走得早啊，黑豹子太照顾我们俩母子，隔三差五的就跑到我们屋里给我们挑水啊。哎呀，这我们应该向他表示好了子，嗯，去看望好个。但是呢，也不能空手去，买个什么礼物？嗯，可以买个轮椅。轮椅可以，实用的，但是轮椅蛮贵的，这把要2000块。我手上还有800块钱，我还有70几块钱呢，我还有100，你也不够的。我买个二手的，你哪去有呢？今天的打的，原来不是太还你了，前两天刚杀去了。呀，太好，走，找今天个。我说实话，今天啊，就这轮椅的话，你留在屋里也没得用了，因为你大爹已经死了。你们说个价钱呢？反正我买的时候呢，卡2000块钱。像人高吧？270块。你270上行的，最起码250。给钱。这，来，我推走了啊。啊。何宝子。何娃子，何，没得什么事的你们，你来看哈嘛你，看我的噻，空手啊？那腿子没上弹，我为什么是腿子要上弹呢？腿子上弹的话，我们给他买的轮椅就能派上用场了。哥看到我的哥怎么，还没准备个花圈来呢？买个花圈来，我还要死啊！买个花圈来，我还要死啊！